要什么哥？蔬菜是吧？蔬菜要什么？都来一点，都这个是吧？木耳来一点，稍微等一下啊，都来一点点啊。木耳来一点，还有呢？黄瓜来一点点，面筋来一点，还有呢？那个豆皮，这个是吧？云丝。对，这个来个2片的，藕片来个2片。好了吧？还有这边猪头肉，稍微等一下，我先帮你把这个切一下啊。听你们口音，好像湖南的哦。微辣啊！好，微辣是吧？我们说很多嘛，猪头肉搞半肥半瘦。那就这样了啊。你们口音很重的，湖南口音很重的。一根肠，一根肠。来这边旅游吧？你们是？你们是不是来这边旅游？我们来看一下你是卤菜的，真的假的哟？是的。就看。